森林之子速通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开局出生点必须刷在雪山、森林和河边都没法拿到速通必须的滑翔伞。然后对面的箱子要至少保证刷一个手雷出来。跟我们已经失踪的凯文好兄弟道个别，我们就正式出发。我们朝着南方一路前进，注意生命值，因为我们没有开初始资源包，走得太慢，这天气冷，咱很容易就挂掉。先往上爬，然后咱们要找一个合适的地方，直接顺着坡滑下去。这个斜坡位置差不多，我们滑下去，找一处能直接跳过小溪的落脚石。往下滑的时候，小